高晨右边路的起球，看能不能过着他。唐佳丽一对二，球漂亮的人球的过，哎呀，哎呦，头球，哎呀，中国队追平比分。哇，在短时间之内，中国队连下两城，我们来看一下。还说起重了，而且啊，真的是正好是奔着他那个点去的，他这个节奏好，先顿一下。